2019的尾巴是那个你的婚运就开始了，然后整件事应该是2020春。去年八月，星座专家唐奇阳铁口直断，跟44岁的林志玲打勾勾，挂保证今年会婚运大开。不要排斥年纪比你小的人。11月到明年3月，你会有一个戏剧性的转折。果然，林志玲最后嫁给小7岁的阿基拉。以往谈情感情事，林志玲的名字总被跟言承旭牵扯在一起。两人情牵17年，分分合合，从2002年结缘，2005年流出亲密照。当时两人已经分手，但是林志玲摔马，言承旭也赶去看他。为什么两个相爱的人，在受苦的时候想要接近，会那么疼？2010年，言承旭书中这段话让林志玲在节目中落泪，看得出用情至深。而言承旭跟女神在一起，似乎也有不小压力。觉得自己不够好啊，当你自己还没有能力给人家就是安全感，跟我觉得我不应该再那么像小孩子吧。尽管各自传绯闻，但外界总希望两人复合。2017年11月，还曾被拍到在马来西亚饭店健身房。去年3月，甚至被拍到言承旭进入林志玲香闺，被怀疑是复合了。不过男方被问到，总把球丢给女方，让志玲姐姐也只能这么回答。我不敢这样回答，可是就一直都是持续的联系当中。我觉得是因为两人之间周折太多，变化太大，那重新来一个新的外国的艺人是重新开始。也有网友推测，言承旭始终把这段感情拖着，也难怪当阿基拉勇敢承诺，自然虏获林志玲芳心。而6月29号，言承旭将现身台湾金曲奖，肯定会成为最受瞩目嘉宾。 TVBS 新闻李晨佑、沈简报道。